本期舒适分享一部韩国电影《记得我》。即将结婚的中学老师女主收到来自学生的祝福，当她回到办公室后，更是看到有学生送了一杯饮料给她，于是女主毫无戒心地喝下，可没想到她喝完后就昏睡了过去，直到第二天早上才醒来。醒来后，女主发现自己手上多了几道被捆绑过的痕迹，但她完全没有印象。很快，一条短信就让她陷入了崩溃。一位自称大师的神秘人给她发来了几张不雅照，照片的主角就是女主。原来，有人故意把她迷晕，然后趁机对她猥亵，并拍下了整个过程。大师让女主乖乖地当他的牵线木偶，否则就会散布这些不雅视频。而这也让女主回想起了10年前的噩梦。就在女主16岁时，情窦初开的她在网上误识了一个渣男。渣男把女主诱骗回家后，就哄她喝了迷幻药。等到女主醒来时，她已经被人捆了起来。渣男甚至叫来了几个猪朋狗友，他们不但强暴女主，还给她拍了视频和照片。渣男要女主从此乖乖听话，当他的牵线木偶。为此，女主十分害怕，她不敢对任何人说起这事儿，只能战战兢兢地过着任人摆布的生活。过后，警察老吴找到了女主妈。原来，渣男并不是第一次犯案，他骗了很多入室未深的女生，甚至把部分不雅视频卖给网站。所以老吴顺藤摸瓜抓到了渣男，并知道了女主的遭遇。原本想着渣男被抓，女主的噩梦就能到此结束，但没想到有人竟把女主的案子泄露给了媒体，并进行大肆报道。最终，迫于无奈的女主妈只好带着女儿举家搬迁，改名换姓去另外一个城市开始新生活。然而这次她遭遇到的跟10年前的手法十分相似，所以女主怀疑大师就是渣男。碰巧事发当天学校监控设备维修，所以什么都没有拍到。这一天，女主又收到大师的短信，他命令女主把内衣拍给他看。无奈之下，女主只能咬牙听从，但她也不愿就这样坐以待毙。于是女主重新联系老吴，让他帮忙查下渣男的近况。此时的老吴已经不是警察，所以他也没有当场答应。但事后，老吴还是拜托好友打听，得知渣男出狱后又再次因为其他事情被通缉了。也在这一天，女主再次收到大师的短信，他要女主去学校仓库喝下渣男曾经给她喝过的迷幻药水。女主看到后果断拒绝并离开。就在回去的路上，她看到自己班的男班长和班上另一个女学生小静在争论什么，接着她照常去上课。可刚上一半，包括女主在内的所有人都收到一条匿名短信，短信上说有人违反游戏规则，现在要发他的不雅照以示惩罚。女主心头一紧，知道说的那个人就是他。就在他濒临崩溃的时候，大家看到的照片主角竟是女学生小静。事后女主找到小静，问了她被人拍下不雅照的事发经过，然而小静也是被人灌了迷幻药，所以她不清楚。就在回家路上，女主隐约感觉有人在跟踪她。回到家后，未婚夫找到女主，而女主也把小静的事儿告诉他，没想到未婚夫不单不同情小静，反而觉得她的生活一定很不检点，才会惹上不三不四的人。听完，女主对未婚夫十分失望。到了隔天，女主从别的同学那儿听到小静和班长的关系不寻常，于是她再次找到小静，问了他们两人的事儿。原来小静一直都在暗恋班长，一天班长忽然发短信问她是不是愿意为自己做任何事。这一情况被爱冲昏头脑的小静想都不想就给了肯定的答复，于是班长把她带回家，让她拍下了很多裸露镜头，两人还发生了关系。但事后她意外从班长的电脑中发现了很多女生的不雅照。原来班长是个变态集邮者，他不止对小静下手，还对很多女生做了不堪入目的事儿。于是小静就偷偷删了所有照片，这才有了女主看到的两人在争吵的那一幕。接着老吴重新打电话找女主，他想知道女主为什么要找渣男，为什么要旧事重提自揭伤疤，但女主什么都没说。之后他就和小静联手，以班长为切入点来调查不雅照的始作俑者。可就在跟踪班长时，却被人发现
并紧追不舍。危急时刻，老吴救下了他。原来之前尾随女主的就是老吴，他猜想女主一定又摊上大事了。也是这时候，老吴坦诚，十年前是因为他被人抓住把柄，才把女主报给媒体，所以现在的他想为女主做点事儿，救赎自己。女主听完后十分气愤，她怎么都想不到出卖自己的会是老吴。老吴没放弃，他也以班长为线索，知道了女主被一个叫大师的人拍下不雅照。接着他找到警察朋友打听大师的事儿，哪知警察也在追查大师这人，可案子一直没进展，所以他再次约出女主，告诉她大师这人不简单。也在同时，女主收到大师发来的链接，里面居然是在直播女主的不雅视频，看完后女主完全崩溃了。到了隔天，老吴准备外出时，一个记者找到他，这个就是当年威胁老吴并爆出女主不雅照的记者。这回他听闻旧案重发，就找到老吴提出再次合作，可老吴这一次选择把他狠揍一顿。另一边，女主也在这时收到了一段小静被人囚禁的直播视频，她向女主求救，于是女主把这事告诉老吴，自己则提前赶到了指定地点。接着女主听从大师的要求，喝下了迷幻药，等到醒来时她已经被人捆绑，而参与者里面就有班长。可让她意外的是，真正的策划者居然是小静。原来这一切都是小静布下的局，是她在操控班长为她做事。因为班长的父亲是高官，所以就算出事，小静也可以拿他当挡箭牌。就在小静打算直播羞辱女主时，老吴和警察出现并救下了女主，他们也抓到了小静。通过小静的手机，警察确定了大师的具体位置，可当所有人都赶去抓捕幕后神秘大师时，他们才发现所谓的大师竟是个12岁的聪明小学生，而这一切在他看来也不过是场恶作剧。小孩因为家庭亲情的缺失，加上他的父亲原本也是在做这些违法勾当，小孩受到影响，觉得好玩，就学着父亲以大师的名义操控小静他们，为自己做下这些违法的事儿。案子侦破后，警察也告诉女主，因为犯案的都是未成年人，所以很大几率是孩子的家长找到女主和解，最终大部分人都不用被判刑入狱。好啦，本期电影就先到这里，我是舒适，我们下期再见咯，拜。